原标题：日本鬼子三种情况下穿中国衣服，一是当间谍，二是当战犯，三是。最近在写日本特务如石原莞尔、田中隆己、小矶国昭时，在找相关图片时发现一个现象，日军很少情况下穿中国人服装，但在三种情况下必穿不可。一、当特务。1931年侵华前，日本向中国派遣了一批间谍特务，这些人有中国人，如川岛芳子，更多的是日本人。经过军部专门学校培训后，潜入中国进行情报收集。他们穿唐装、大褂、戴瓜皮帽，只要不说话，你还真不容易看出他是日本人。侵华期间，这种间谍活动一直没有停止。比较出名的是陆军中野学校，他们曾经有这样一幅照片作为自我宣传。日本间谍学校宣传着照片上，一个军人肩扛捷克 ZB-26 轻机枪，不少中国士兵都把他看作是自己的部队，因为 ZB-26 是当时中国军队先进的步兵武器。但一看照片说明你就懵了，除了四肢和脑袋是日本造的，其他的一切都要和中国兵一模一样，这就是中野学校苦心设计的效果。二、当战犯。这是战后日本鬼子被改造后，从思想上和外形上都脱去了皇军的束缚，认识到自己以前从事的所谓圣战是非正义的，穿上中国发的衣服，他们改邪归正也是一种解脱。日本战犯在中国。三、当宣抚官。宣抚是日本占领区对中国民众实行奴化教育宣传的一种手段，目的是以华制华，麻痹中国人抗战意志，妄图达到收服民心、建立伪政权的目的。占领区的日军非常注重宣传战，费尽心机培植汉奸、伪造亲善照片大肆宣传。为了装出亲善的样子，担当宣抚官的鬼子下去宣抚时，会脱去军服，穿上中国老百姓便于接受的服装。荒木琛夫的中国宣抚照，如荒木琛夫，日本甲级战犯，在中国做宣抚时曾留下穿唐装戴军帽的照片。但是无论日本鬼子怎么掩饰，中国人眼睛是雪亮的，日本罪恶罄竹难书，是中国人都会抗日救国。日本鬼子想象不到中国人的民族意识和抗日情绪有多么坚决，这是抗战胜利的根本因素之一。本文史料参考天皇的阴谋等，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